等人从睡梦中醒来，却发现飞船莫名其妙的失踪了。大家费尽心思，却依然无法找到飞船的踪迹。于是，大家决定分成4个小组去寻找飞船。蘑菇山奇遇。巴豆兄弟，这飞船和外星人连个影子都没见着，可是我不行了，你背我好不好？菲菲哥，不是我不愿意，只是这已经是你第11次要我背你了，我也没力气了。没想到这么老实的人也会拒绝人，还真有点不适应。巴豆，你就好人帮忙帮到底吧。我真的很累了。巴豆，你今天好酷好帅呀！真的，菲菲哥，你真的认为我好帅吗？是真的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走，菲菲哥，我们走啊！慢点！菲菲哥，我感觉到现在全身是劲儿，谢谢你给了我力量。别客气，别客气。菲菲，菲菲哥，你没事吧？巴豆，你对我有意见也用不着这样啊！你太狠了吧！菲菲哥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肚子饿，腿发软。好了，找不到飞船，饭还是要吃的。巴豆，开饭吧！什么？开饭？太好了，菲菲哥，我今天就露一手给你瞧瞧。这儿到处都是蘑菇，我就给你做一个蘑菇套餐，包括红烧蘑菇、油炸蘑菇、爆炒蘑菇、清蒸蘑菇、拔丝蘑菇、蘑菇包、蘑菇汤、蘑菇甜饼。行了，我快晕了，就来碗蘑菇汤吧。蘑菇汤。菲菲哥，你不要怕我累，我很能干的。我知道，我只要汤，我受不了了。好嘞，怎么有难度？有难度，不过没问题。开工了！坏了，要是找不到飞船，不但去不了奥茨玛，连地球都回不去了。那岂不是会让成千上万的 fans 为我菲菲伤心吗？不行，我得找到飞船。让我来查查有什么办法可以找到飞船和外星人。让我瞧瞧。迄今为止，人类一直都在努力探索宇宙中的外星文明。1976年，美国海盗1号飞船经过1年的航行，飞进了火星，并实现了软着陆，进行了生物探测实验，用机械手取样，在实验室中进行自动分析，然后把结果发回地球。从海盗号飞船传回的火星照片上，经放大处理，可以清楚地看到，在火星的一座山脉上有一块巨大的五官俱全的人面石。科学家们估计，这很可能是古代火星人的杰作。1972年发射的先锋10号及1973年的先锋11号各载有一块铝板，板上画了一个男人和一个女人，以及标明地球在银河系中的位置图，好让那些想和地球联系的外星人可以按图找来。我知道了，我找不到外星人和飞船，但外星人可以来找我呀！我菲菲真是太聪明了，让我来留个记号。我爱菲菲，聪明的菲菲。太棒了！哎，好像缺了点什么啊！对了，够
各位外星男生女生，如果有幸拾到飞船，请与菲菲同学联系，届时将予以重谢。我真是个天才，不错不错。巴豆，你的蘑菇汤怎么样了？再大一点，再大一点儿。这是怎么回事啊？蘑菇怎么会变这么大呢？汤呢？是呀，我的汤呢？怎么会这样啊？怎么会这样？我正问你呢。想在我面前玩魔术？魔术？我知道了，正因为你是全宇宙最厉害的魔术师呀。是呀，那和汤有什么关系？据我营养学家巴豆推测，那一定是你趁我不注意的时候用魔术瞒过了我，偷偷的一个人把汤全给喝光的。我用魔术偷偷的啊，巴豆你啊，你承认了吧？我又不会怪你的。是呀，是我把它喝了。你没喝是吧？这一口够了吧？汤又没了。那我们就来尝尝蘑菇的味道吧。慢着，别动！菲菲哥好小气哦。我小气，我采蘑菇去了，带上飞船做新的招牌菜喽。不和你计较。这蘑菇怎么会变得这么大呢？为什么火越大，它反而长得越快呢？不烫，难道热量是直接被吸收了？怎么回事？火山爆发！巴豆，快救我！巴豆，快来救我呀！菲菲哥，你放心，我接你。还好我和巴豆是一组。四两拨千斤。人呢？天哪！巴豆，你不是说可以接住我的吗？菲菲哥，我来了！哎呀，巴豆，你真够意思呀！巴豆，你这是要和我同归于尽吗？菲菲哥，菲菲哥，你没事，太好了。哎呀，好疼啊，疼死我了！菲菲哥，你好夸张。你还笑，巴豆？我问你，刚才是不是故意没接住我？我没有啊，我没有，好了，巴豆，你就承认吧，我不会怪你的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巴豆，好了，谢谢你救了我。你真的不怪我？我是逗你玩的。你真爱开玩笑。好了，我们采蘑菇去了，走喽。等等，别只顾着采蘑菇，我们的飞船还没找到呢。菲菲哥，我逗你玩呢，快来，我找飞船去了。好你个巴豆啊，你等着，别跑那么快。菲菲、巴豆能找到飞船吗？而其他人也会有新的发现吗？请看下集《发现化石了》。